错，我们现在在桃园。今天太开心了，我跟这个阁上订阅室租了一台车，三个月换一台。那这一次我租到哪一台车？嘿，就是这一台 Toyota 的 Corolla Cross， 哦 ，CC。目前台湾汽车销售市场的冠军啊，哦，那今天要来踢馆的是谁呢？嘿，我们的阿哲，哇，阿哲应该是这个热血的车主哎，所以想要来踢馆这台 CC 哈，哦，有没有试过这台车？没有哎，没试过，在路上看到很多，看到很多，但是没试过。哎，啊，有开过油电车吗？开过有，以前是在日本哦，去日本自由行的时候租车自驾了哈，所以对油电系统有经验，但是没有很长的时间使用过它。对，好，那 CC 没看过，我们今天来看一下 CC 好了。哎，欸，先从车头来看一下，你目前是开什么车？就纳智捷的 U6， 纳智捷的 U6， 而且是 GT220 嘛，对不对？对。这一台车你觉得它的车头设计？它的水箱罩是，嗯，都是 OK 的，但是这边的话，水箱罩 OK。对，那但是这边的话还可以，嗯，可以再丰富性一点。你觉得太单调，只有这样子？对。整个头灯直接整合一颗灯而已，就是可以再丰富性一点，因为，哦，如果以年轻人的话，如果要想要再凶一点的话，哦，你觉得不够凶啊？对啦。之前有人说，哦，这个车头现在变得这么大，非常的凶哎，欸，结果你觉得还不够？我觉得可以在这边再多修饰一些。哦，你觉得这边太少？对，啊，哦，因为它现在都全部都整合在这边了，所以远光灯、近光灯好像整合在同一颗啦。同一颗啦。哎，欸，然后这边有做蓝色的，你现在只要看到这个蓝色，它车标是蓝色，就是油电的。对啊。好，哦，然后因为它是休旅车 ，SUV 哎 CUV， 所以它也做了大面积的防刮材质。那轮框呢？Toyota 轮框其实一般来讲是比较保守的，但是它这一颗18寸的哈，哎，欸，双色的，对啊，好像还可以哈，哦。有啊，250R18。十八，对，哎，欸，普利司通的。普利司通的。啊，侧边也大面积防刮材质，啊，侧边呢，会不会觉得？侧边的话，不知道会发生什么事。你摸这个，然后说不知道发生什么事。之前有一些啦，有一些舆论说会有漏水，漏水的问题。对，那我是。因为现在晴天嘛，所以我也不知道。好，对，那我是觉得车色线条的话，就中规中矩。中规中矩。对，比较没有，像你 U6 这个地方就斜背下来，对，其实是比较动感的。但是因为这一台 Toyota 它是诉求家庭的，所以它的设计会比较偏保守一点，偏保守一点，比较像一般正规的 SUV。就是我觉得就是一个中规中矩。它后面更中规中矩了。屁股的话就是承袭，我觉得就是像 Lancers 和 Toyota 他们有点偏像 Lancers 的一个屁股。哦，你觉得这个屁股还蛮像 Lancers 的？对，他们那个休旅的那个屁股。哦，休旅的那个屁股。对。好，然后后保杆没有烤漆。对。都是防刮。成本考量嘛。成本考量，可是它下面有烤漆啊。奇怪。对，成本考量。哦，成本考量。对。好，那我们来看一下后方的行李箱空间哈。来，它也是有电尾门。喂，开了以后，哦，直接看到这个哈，我们的最近厂商特别哈在推荐这一台 F970G 的这个行车记录器哈，有需要的可以看右上方的这个连结。好，这样子的空间，你觉得？我觉得的话，好像我那一台会比较深。你的比较深了哈。对，我的好像比较深一点点。但是如果以这样子的车格，你觉得这样空间？但是如果以容积的话，因为我们这个是斜下来，它是这边是这样子平的话，可能空间也不错。像我行李箱的话，这边可能要往再下一格。哦。这个可以再下一格，可以弄到29寸直直。哦。没问题吧？所以这样子的空间，你觉得可以接受吗？如果以这个 CUV 的车格？我如果用我的车来讲的话，它可以再大一点，哦，可以再大一点哈，因为它，但是来讲的话，我是觉得说每个设计的车厂的话都有考量，我觉得就是都会给予尊重啦。哦，大概是这个样。但是来讲的话，我觉得，跟我的那一台比起来的话，我那一台的容积力好像较大一点点。OK， 好，那我们大概是这样，后座空间是这样。来，阿哲，你来坐后座，来，换我坐这边了。先看一下门板用料。哦。因为哈，这个国产车就是这样。你看这个地方，它这边是有焊接的痕迹的哈，所以它不是一体成型。像欧洲车，它这个都是整面门板都一体成型，这里有焊接的痕迹，好不好？好，来，门板用料你觉得怎么样？用料，都是一般国产房车。好，哦，国产房车就是这样哈。对。坐起来呢？坐起来。有待加强。这哪个地方？我是觉得这个头枕的话没有蝴蝶头枕的话，如果后座的
后座的驾驶的话，对不对？他们可能要，而且偏硬啊，他们可能要有一个再买一个护颈的那个蝴蝶头枕，不是只有纳智捷才有吗？应该现在很多欧洲进口车有一些都有设计哦，真的、啊。对，那我是所以说，我觉得舒适度的话，这边还 OK， 就是它的后座的话，这个。以我的身高的话，对不对？165的话，有两个拳头了。好、嗯，腿部空间 OK 啊，头部空间应该 OK 吧？头部空间的话，两个拳头也是算，如果180的人可能快要顶到。哇，我180没有顶到，还没顶到，还是我坐的太挺了。它这个有两段调整，所以我们现在坐的是比较斜的。对啊，那但是来讲的话，我觉得就是 OK 啦，那个后座的空间还可以。对，还有一个中央扶手，来这样子。所以我们两个如果这样子坐。就是中间再坐一个人可能会比较挤一些哈，因为我可能比较大只，大概因为这一台跟一般的 SUV 比较起来，它的宽度还是比较窄一些些，好，所以坐两个人可能比较刚好。我觉得是因为来讲 SUV 的话，它是属于可能是旅行为主啦，对，比如说现在国旅盛行的话，旅行为主。那如果长途开车的话，我觉得车厂的话可以在坐垫那边的话多加一些琢磨。要不然说真的啦，那个坐垫加琢磨是说，坐垫上面多一些琢磨啦，就是让它更舒适一点。哦，你觉得这个坐起来比较单薄是不是？我如果我坐起来的话，应该可能开到新竹或台中，你就腰酸背痛了哦。OK， 就是可能皮革的材质或者是设计可以再做更多的人体工学，你的意思是这样？对，它坐垫的泡棉这边的那个舒适度，我觉得可以再多加强。哦，了解。那它后方有冷气出风口，这个都很 OK 了。然后它这边有自备架，自备架对、欸、对，这个自备架的话，我觉得就还蛮不错，因为蛮贴心的哈。OK， 手刚好是这样子。它的座椅的话，这边有个口袋，它这边没有，然后我觉得，为什么我也不知道。那、就省钱啊，因为来档啊，因为其实的话，这边是有杯架啦、可是如果两个会有置物的话，比如说有小朋友的家长的话，哦，要放一些那种故事书或者什么比较方便，对啊，或是什么的杂物啊，这边已经有一个奶瓶啊，那一些啊，可能这边要放尿布，然后、你考虑的真周到，没有，因为 SUV 就是属于家庭哦，应该是，对，因为如果今天是热血的、要跑格的话，就比如说就可能是房车小钢炮那一种的话。那当然，这个就是家庭式的话，我觉得就是应该该家庭需求舒适为主。对，那舒适家人坐的舒服为主。那相对于那种马力那一些的话，其实的话就可以不用说我一定要大马力大扭力。但是家庭来讲的话，就是要载着家人是舒服啦。OK， 好。所以我是以舒服为取向。关门的扎实度如何？还有待加强，有待加强。好，对，我们先启动它来。Push Start， 好、哦，这边有一颗按钮，直接按下去就启动，冷气就启动了。因为它油电车是不需要启动引擎，它就有空调的，所以我们在里面比较不会热。来，我们看一下这个仪表板的设计跟布局，你觉得？它的话就是我觉得还不错，对，它设计还不错，它蛮清晰的啦。好、对，就是蛮清晰的，是说我在这边的话，我这个视角的话可以一目了然。对，我的时速那边的话，刚好是在我的正中间。OK， 那这个方向盘的设计呢？方向盘设计的话，我握起来的话是觉得，手感还可以再加强一点。哦，手感再加强啊？对，手感再加强一点。太细还是太粗？是不是？有点细了一点。哦，有点细了一点。对，就是。跟我的车抓起来，因为可能习惯上了OK， 我要再适应一下下。好，那这个是单区恒温空调，大概是这样啊，配的是车美式的车机，大概布局大概是这样啊。用料要不要摸一下？用料的话，这边是软的，对啊，这边是软，对，这边是软的，上面是硬的，我觉得就是很中规中矩，中规中矩。对，那来讲的话，如果以来讲的话，它是 Artis 的神跟 Artis 是一样的神车。对，那这个可以这样拉，手可以这样放。对，这个扶的话，我觉得还可以，很 OK 啦，还 OK。自备架的话，我觉得 OK， 很 OK 哈，因为这样子。因为我强调的是家庭我的舒适性啊。对，那座椅的话，它对于驾驶座，因为我刚刚有坐过副驾，这边的包覆性会比较好一点点正驾驶座包覆性比副驾好啊，好一点。OK，
好，应该可能怕驾驶那个整个腰酸背痛。黑色顶棚呢？对，黑色顶棚这样子还蛮 OK 的，还不错哈，比较热血的感觉呀。OK， 对，好哦。那这个车子呢，没出去试开看看，没办法凸显它的感觉。我们实际上路去试开看看哦。我们高速公路飞起来爽了吧？哎，刚刚我们已经就是平面道路、市区道路，然后从化区比较没车的地方，我们也稍微的开了一下。那现在哈、哦、是在高速公路上面啊、哦，这个国道一号、国道二号都飞了啦啊、哦。那我们就是来问看看这个阿哲，哎，阿哲他开的这一段时间还有这个感受怎么样？哦，哎，这个哎阿哲，你刚刚我们先问一下，你说你开的是纳智捷的 U 六 GT 二二零吗？220匹马力是不是？对，开了多久了？开了已经快三年了。快三年了啊！之前开什么？还有开过什么车？之前的话有看过 Lancer 的 Sport 版嘛、啊，然后还有开过属于是有涡轮车那宾士的，对哦，真的、啊，所以你都是开动力或操控比较好的车，对不对？比较运动性格的车子，刚开始接触刚好是三菱的 Sport 嘛、嗯，然后就接触到像宾士啊、嗯，然后后来就再换到纳智捷这边。哎、欸，据说你老婆也是纳智捷的车迷，对不对？哎、欸，对啊，哦、也是开也不是车迷啦，他就是 CP 值，他觉得符合他购车预算、啊，然后他就买了。那纳智捷那时候你老婆是开哪一台车 ？S5 GT 啊，对，所以你老婆也是纳智捷 S5 GT， 也是动力版的车子啊、哦，200匹马力之类的啊、哦哦。对啊，啊，它202。好，那先让大家知道它的背景是什么，再来讲会比较有感啊、哦。那这车子刚刚我们这样绕了一圈，你觉得整个外观不管前中后、嗯，你觉得怎么样？前中后的话，它外观算是 OK OK， 对，因为它就是不会说到难看，它有一些的线条，这些的修饰，还有它的灯饰，我觉得都是有符合一个前卫性啊。嗯，但是有些人觉得那个脸看起来很囧，哎，会吗？我觉得就是每个人的美观的主观的感觉，哦，所以外观是见仁见智的，至少你觉得还不错，对不对？我至少我觉得它不难看啊、哦，不难看。对，那你说要有杀气，没有，好像没有什么杀气。但是来讲，它是属于一个适合家庭哦，家庭座驾，对，家庭的一个座驾。OK， 所以外观来讲，阿哲觉得还 OK 啦。那就是空间的部分呢，我们先从行李箱来看哈。行李箱你觉得呢？行李箱的话，我觉得可以符合家庭的使用。那、嗯、跟我那台比起来的话，我觉得我那台好像大一些，大一些。可是你那一台是 SUV 啊，其实是 CUV 呢。所以说我觉得啦，看每个人家庭的一个实用性、嗯哦、对啊，因为实用性像比如说这一台的话、嗯、拿去旅行露营的话也是可以啦，嗯，对，也是可以。但是如果以 CUV 来讲的话，这个容积你觉得还算不错？算不错哦，算不错，对，因为已经有接近 SUV 的等级了。对，因为它上面的话有那个空间嘛、哦，所以说可以多放一些的东西。哦、啊，意思是说后面它的设计没有那么的流线，所以比较方正，你上面的啊、可以放的堆叠的高度比较高了。对，会比较而且它有车顶架啊，车顶架还可以再放书包啊。对，那真的是最好不要轻易尝试，是没有啊，就是那个安全规范，安全啊、哦，对对 对, 對、欸。然后就是后座空间呢，行李箱空间还可以，但后座空间呢？后座空间。我觉得是可以，但是真的座椅的舒适度来讲的话，我觉得开久的话，应该要后座的人要找驾驶要找地方给后座的人休息。对，就算没有休息，也要下来尿尿啊，是不是？对对对，就是舒展筋骨啦。啊、哦，对对对。你觉得它的包覆性或者是它的人体工学做的比较没那么好，你的意思是这样？对，就是可能请他们的。工程师那一些可能就哦，人体工学的部分要再加强，你的意思是这样？对，我会建议是说再多加强。嗯嗯，对对对。好，那就是后座的空间不错，但是人体工学可能没有做得这么完善。那前座的空这些内装配置呢？内装配置的话，它现在变成车美式的比较大的萤幕，
对，那但是来讲的话，就是我觉得啦，该有的都有。那丰富性的话，我觉得就是车架的本身，就可以再多一点丰富性。那就是看什么叫车架的本身可以再多一点丰富性。因为这台车的价格嘛，对，太便宜哦，还是什么？我觉得还是什么太贵，所以怎么东西这么少？你意思是这样？我觉得的话，跟我的那个比起来的话，有点哦，有点单薄、单调而已，单调一点，对对对，大概是。这个样子有点少就对了哈，那刚刚就是开起来这个先讲一下，这一台是 1.8 Hybrid 系统加上 CVT ECVT 的变速箱，当然跟你的200多匹差很多啊，那光数据上面感觉就差很多，那实际上开起来感觉呢还是没差多少的，实际上开起来感觉怎么样？它就是一台车。对，那但是我说真的啦，在于可能高速公路刚起步的时候，如果在安全距离是 OK 的状态之下，驾驶可以多补一点油门，让速度上去。对，让速度上去才不会导致后方的塞车。哦，你是说陆队长啊？没有没有，我是说在安全的距离，然后可以再多踩一点油门。你是说开你常常看到这一台车都在前面挡路，你的意思是？没有没有，是每个人驾驶的习惯的。好啦好啦，我知道了，我帮你补充就好，不用。因为毕竟啊，它是属于油电，那但是它的电力的那个系统的马达的起速，说真的话，它不可能跟特斯拉比，它直接掉下去。但是来讲的话，就是说，因为它也是属于是一个省油节能的车子，那但是在安全的许可范围之下，我觉得可以是这样子去去做一些精进呐，这样子。所以你刚刚是在讲其他的车主可以这样子，是不是？还是说这台车就是没力，所以要踩大力一点？在安全的范围之内，然后请跟上前车，因为雪隧塞车常常不是都会讲说请跟上前车嘛，对啊，但是在安全的距离啦。对，那也不能逼人家车。我们讲白一点，就是它的动力你觉得比较差强人意就对了。这个就是它的系统，所以说我觉得就是，它的系统有2500的跟3500的，对，很有力呢。再来，不然就是250系统也蛮有力。这台是11801800的，是比较入门一点的，入门，所以它的动力就会差强人意。并不是说油电车的弱，有些现在超跑都改成油电哦。对，所以说我不能说跟高级的那种像Sport 版那种特斯拉去比。对啊，但是来讲的话，就是它在市区开的时候，它就会有一种因为没有引擎的声音，没有引擎声音，你觉得这种感觉怎么样？它会比较安静，它比较安静，对，它比较安静。那底盘的话，我只能说跟我以前开过的 RT 4，有改进，对，有改进。那但是来讲，我刚刚在弯道的时候，我就只讲弯道的时候有90几，在弯的时候就推头了。你说在高速公路的时候有要换下匝道，下匝道的时候那个回转，那你觉得那个速度跟不上去就对了，再上去就推头了。对，我刚刚就有拉修正回来。但是如果你是以450到60，那 OK 啦，那都非常顺顺的啦，对，顺顺的。以前的 Artis 是连这种速度可能都有一点点勉强，但是现在到450-560都没问题了，你意思是这样？就是都没问题啦，那当然就是以前的阿提斯450一定也是顺顺的啦，那只是说90几的时候，我觉得悬吊还是可以再修正一下，因为我常常一个人在开车去东奔西跑啦，在高速公路下的话，高速行驶的紧急闪避很重要。对，我是怕是说紧急闪避的时候会赔出去，是不是？你拉不回来，你就直接就甩出去了。对，因为我是常常开高速公路的人，所以说，我怕遇到的就是要紧急闪避，比如说前方紧急停车，我知道旁边是可以让我闪避的地方的时候，或者是有障碍物的时候，我这样子去做的时候，因为这种的话是非紧急性的时候，而不是我今天我常常要去配绕山路那些，没有这个性能就要展现出来。对，所以动力的部分还有操控的部分，可能没有说很弱，但是也没有强到哪里去。那这个变速箱呢 ，CVT 跟你那个 AT 变速箱有很大落差了没？因为它的设计取向啊，对，我还是就会强调，就是他们的设计取向可能跟我那一台的取向会不一样，差太多了。对，那。如果假设是今天是一个热血的车主的话，你会听到它引擎的怒吼声，但是你的时速表好像坏掉了，就好像引擎很大声，但是跑不出去，还在原地哦。对，那会叫的狗不会咬人，也不能说这样。但是来讲的话，我觉得可以是适合是说，比如说常常在市区，
比如说太太也会开，那他也不需要太大的动力，他可能要载小孩，那小孩有可能小孩上下学啊之类的，或者买菜，他可能就是一个短程的，那但是来讲他可能会买菜那一些的话，他可以放很多的东西，那小朋友的安全座椅的话也可以放 OK 啊，对，那我觉得的话这个的话就是说比如说太太可能接受小孩，这一台车就是很 OK 的，所以他我再帮他补充一下，你的意思就是买菜车啦，是不是？这每个人的使用情境不一样，有些人适合这个，有些人适合，你的意思是这样？对，因为我一个人开车，那上班，我太太也是一个人开车上班，所以说我们每一天都是两台车出去，对，那所以说我太太也是她开她的，我开我的，那你不重视油耗吗？说这个油耗很漂亮，二十几哎，随便呢，随便开到二十几哎，所以我还是一样强调一句，就是。我没有重视油了哦，没有这么重视油了哈，这个是每个人的重点不太一样，重点不太一样。好，那刚刚我们听了阿哲这样子，上山下海，然后没有下海，也没有上山，反正配了一下这个高速公路，还有市区道路哈，像现在走走停停，是不是觉得这种走走停停的路段很适合这种车？这种，我觉得适合，这种就适合哈。对，所以看你的使用情境，但是因为阿哲他常常要跑高速公路，所以我们要把他的背景交代清楚，他使用情境交代清楚，大家才不会误会说，没有一个车子，其实没有一台车子它是完美的，就是它适合的族群或定位本来就不一样。所以我们最终还是要问一下这个阿哲一个真心话不冒险，什么是真心话不冒险？就是阿哲你讲真心话，让对这个车子有兴趣的车友呢，或线上想要买这个车子的好朋友。准车主哦，不会后悔买错车，所以你想讲真心话哈、哦。假设今天你要再买一台车，一样大概在100万上下的这个预算哦，你可以选择其实很多 ，RAV4 也在射程哦，酷咖也是哈、哦。那这一台因为它还有税金，还有油耗的一个优势哦，把这两个考虑进去的话，你会选择考虑这台车吗？我吗？是不会啊，不会啊，是不会。OK， 那你会推荐什么样子的人入手这个车？入手这个车，嗯。短程，短程，然后是常常接送小朋友，对，然后他接送爸妈不行，一定要接送小朋友嘛，也可以，也可以，因为来讲的话，就是说常常是开市区的人，我会非常建议推荐买这一台，因为第一个塞车的时候，它油耗是用电啊，所以说会省油，再来的话。因为来讲在市区里面它可以很平稳，因为也不用一次把转速拉高速度拉高，所以它在市区里面它是算舒服的，对，那如果常常跑长程的，我就觉得你可以有更好的选择。 OK， 好，那今天我们感谢阿哲来分享他这个车子的感受哦，那每个人的需求跟喜好是不太一样，所以大家可以当作参考或自己去斟酌一下哈。那我们期待更多人一起来参与我们这个 T 馆的活动，我们这 T 馆维持三个月，这台车会在我手上三个月左右的时间了，所以要把握时间哈，要 T 要快哦。那我们期待更多人一起参与我们 T 馆活动。那如果对于这个行车记录器有兴趣的，可以看一下影片最后的这个介绍。那我们期待有下次看谁要来 T 馆，我们下次见喽，拜拜，拜姐，拜。你都看完了，还不赶快订阅？赶快订阅吧！